跳舞草民歌起舞，原来佢全身上下都可以入药。雪嘅没落去痰化瘀是云南省8875种地道中药材之一。千名香港企业家云南行2024，十几位专家学者实地考察云南丰富的中药材资源优势。欧美的国家呢亦都越来越多呢是用我们的中药材呢是作为一种草本的植物呢加入去他们自己品牌的一些营养补充剂，以他们的品牌来出卖的。国际市场上面一些大型的药厂，如果他们需要一些中药材作为他们制药的原料的话，究竟是不是有一个规范的种植呢？究竟他们那个检测认证的标准究竟是怎样呢？没有一个即时和透明公开的信息，有一个有效率的能够有面向国际标准认证的一个交易的平台，其实对中医药能够正正式式地走向国际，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举措来的。但是这种市场在内地的中药材的流通和交易当中现在还未存在，还有人利用由于市场未形成，通过发放一些虚假的或者夸张失实的信息造成价格波动，而从中渔利的，这个是绝对不对的。促进中药传承创新发展都需要有一个相对集中的和市场信息比较对称比较透明的又比较统一的中药材市场。中医药全产业链香港中心正在创建一个面向国际具公信力和完整性的中药材贸易平台，让香港和云南等药材大展魁首，将中医药产业做大做强。我们是邀请一些省份，他们是向我们提名一些生产的基地，都应该是具有相当的资质，一些潜在的即是中药材需要购买方呢，我们都会邀请他呢加入我们的平台作为会员。在中药材的检测认证呢，我们更加呢即能够掌握到国际上面的标准，还有呢在国际上面呢我们有一些有公信力的第三方的认证的一个机构在这里。我们挑选了一个以香港为基地的一个检测认证的中心，我们在中间来说我们做了一个质量的保证，那他们就可以在个平台上面进行那个买卖了。中医药正面对西医西药激烈竞争，梁振英指出香港中医药业管得严管得好，善用香港独特的优势，例如中成药注册制度，能够提高消费者的信心，让传统中医智慧发扬光大，掌握行业的国际话语权。不是只是检测它有效成分，还要将一些负面的东西都检测出来，有没有重金属啊，有没有残余农药啊等等，调动香港的诚信力量，这个问题上我们可以帮到云南的中药材走向更大的市场，卖到更好的价钱。而在香港消费者的认知里面，见到我们香港优质证人就代表了产品的安全，在这个基础上提升他们在国际市场的安归的能力，从而提高他们品牌的价值，卖得贵一点，自然可以将赚到的利润回馈回他们本土的产业的供应链，亦都最后回馈到辛辛苦苦工作的农民。长线的一个策略性的一个做法，我们可以建基于现在我们香港中药注册的基础上，编写我们中药的国际要求和安规的规则，创造一个中药的国际市场，用中国人的要求来推广我们国药。